中国的统一已不能等得太久，武统不可避免，实为形势所逼。美国这时还玩对抗，就是火上浇油，引火上身。大家好，我是柳福峰。中国驻美大使谢峰最近在美国一个场合说，2年前美国朋友曾经提醒我不要再用对话这个词，因为它在美国既成禁忌。我感到不可思议，也难以理解。2年后的今天，美国从白宫到华府到五角大楼，都一个劲儿地要和中国沟通对话，说客们络绎于途，到了死皮赖脸的地步。2年前的一直以来，中方对美方讲的最多的是中美要对话，不要对抗，因为美国发起中美大国竞争国运之战，就是在搞对抗，搞全面对抗。在此之前，中美建立了100多个对话交流机制。特朗普、拜登执政后，中美的对话交流陷入了停滞，机制形同虚设，再多也没用。那时美国一门心思要和中国搞对抗，把对话当成了禁忌。老美那时很狂，认为很快很容易就能打赢中国，根本没必要和中国对话。老美想要的是中国对他求饶，而不是什么对话。然而美国的对抗不断碰壁，中美关系愈加紧张，美国失去的损伤的更多，于是不能不加倍努力重拾对话，想捞到对抗中捞不到的好处。不过就在这时，美国也不会全盘放弃对抗，尤其是在涉及中国主权、领土完整、国家统一的台湾问题上，美国不但没有放弃对抗，而且不断加大力度，加大威胁，加大中美军事冲突和发生战争的风险。谢峰大使警告，中美当务之急是切实管控好台湾问题这个最大的风险点。台湾问题在中美之间存在了70多年，成为最大风险点的根本原因，在于美国要利用台湾为棋子，遏制、围堵、打压中国。美国用尽政治、军事、外交、经济等手段，武装和支持台湾割据政权，对抗中国统一，这就在中美之间制造了一个紧张对抗的局面，制造了发生军事冲突和战争风险。这个局面和风险由美台共同推进，已经越来越险。中国的统一已不能再等得太久，武统不可避免，实为形势所逼。美国这时还玩对抗，就是火上浇油，引火上身。好，今天就说这些，希望大家多评论、多转发、多关注，谢谢。